各位兄弟，大家平安。平安。感谢主，伫今仔日礼拜日的早起，咱会当搁做伙聚集伫遮。伫开始今仔日的敬拜进前，咱先做伙读一段经文。记载伫诗篇第9篇第1节到第2节，咱做伙来读。上主啊，我要专心感谢你。我要保养你一切奇妙的作为，我要因为你欢喜快乐。至高的上帝啊，我要称赞你的名。
感谢主伫早起的时，咱会当做伙用感谢、用阿乐、用祈祷来到伊的面前。亲爱的天父，你是创造天地万物独一的主宰，你是独一的真神，你是阮生命的主。感谢你伫今仔日的早起，带领阮做伙到教会。我要用欢喜的心来到你的面前，找求你，单单来仰望你，较无你，较无伫今仔日的敬拜当中，甲你相拄。求圣神只是伫咱中间，降落你的大气力，坚固阮的信心。虽然伫阮的生活当中，人有烦恼、有忧愁、有艰苦、有无欢喜的事。但是，阮知影你是阮的上帝，阮的坚固石盘是阮的倚靠。当阮祈祷的时，就是重新得到气力的时，因为阮知影你的确要看顾，互阮会单单因为你来喜乐。透过吟诗，透过感谢、学乐、敬拜，透过你的话语，阮的心就会当哪来哪喜乐，会当享受主你甲阮同在美好。阮的祈祷奉主耶稣的名，阿门。只是邀请大家，咱做伙来吟这首诗歌，听我的祈祷。全能的上帝，请你听我的祈祷，愿你大歌赐予我，开挂我的心肝，将你的话甲生活，你的双手扶持我，赐我智慧甲才能，为你荣耀称赞，愿你甲我同在。主我是为的平凡，保护我无日期待，带我脱离灾害。愿你甲我同在，将我放伫你手内，做你得胜的器具，注定充满世界。全能的上帝，请你听我的祈祷。愿你大大赐予我，开挂我的心肝，将你的话甲生活，你的双手扶持我，赐我智慧甲才能，为你荣耀称赞。愿你甲我同在，做我是为的顶摆，保护我无日期待。带我脱离灾害，愿你甲我同在，将我放伫你手内，做你得胜的器具，注定充满世界。愿你甲我同在，做我是为的顶摆，保护我无日期待。带我脱离灾害，愿你甲我同在，将我放伫你手内，做你得胜的器具，注定充满世界。这是咱要为着以下的事项来祈祷。第一，咱为着咱家己甲上帝的关系来祈祷。阮将咱的生命的主权交托予上帝，甲主搁较亲近，搁较无上帝，较无圣神，盼咱会当搁较经历上帝，互咱逐日的生活有上帝话来引带，咱做伙来祈祷。亲爱的主，阮的阿爸爸上帝，你是听的主，求你保守阮常常伫你的听内面，无怀疑，知影你甲阮同在，知影虽然这个世界会改变，但是你的话永远袂改变，你对阮的听嘛永远袂改变。虽然有当时啊，阮会感觉艰苦，我有欢喜的事，但是嘛有忧伤的事，但
守阮。主啊，看顾阮伫软弱的时，保守阮无离开你。求主你赏赐阮有信心、有勇气，行头前的路，因为你要引带阮，帮助阮甲主你的关系会当搁较亲近，互阮有较无你的心，互阮愿意开时间甲你亲近。可能是透过抄圣经、逐工的灵修、祈祷。主啊，我愿意甲你相同行。主叫你牵阮的手，行阮头前的路，互阮甲主逐日相结连，互阮的性命因为主基督来得到丰盛。第二，咱为着教会事工，阁有近期咱要推动幸福小组来祈祷。除了教会牧师中职同工，望每一个兄弟，咱拢有愿意服侍的心志，咱做伙来参与伫教会事工。咱为着50禧年事工的筹备，阁有幸福小组，咱做伙开喙来祈祷。特别为着即摆咱教会咱已经有8个小组，8个幸福小组，为着遮个副长、遮个同工，阁有8事来祈祷。亲爱的主，感谢你保守阮富强教会，行过48年，当阮为着要迎进50周年庆，阮伫计划、伫筹备，阮要安怎庆祝的时阵，阮伫想，咱要安怎会当引带搁较侪人来信主的时，求主你帮助阮每一个人，每一个富强人，咱拢有合一的心，每一位会友有愿意奉献的心，求主互阮会当搁较团结，互阮所推动的事工是合主的心意，因为阮知影，厝体若毋是耶和华起造，起造的人就空空着活；城池若毋是耶和华固守，就固守的人空空警醒。阮嘛要为着幸福小组祈祷，透过幸福小组，望因带8事来信主，求圣神感动遮的8事，互因的心柔软，愿意接受基督，成做因性命的救主。求主特别帮咱保守遮的副长甲同工，互因伫生活、伫家庭、伫工作真无用的时阵，主愿感谢因的愿意奉献因的心，来服侍遮的8事，赏赐因有够强的气力，嘛有智慧甲信心，求主坚固因，互所有的同工，互因有彼此合一、谦卑、相听的心，会当做美好的工来荣耀上帝。过来，咱为着青少年儿童暑假要结束会要进入新的一学期为因头前学习的路来祈祷。求主赏赐这学生伫新的学期有新的目标，有愿意主动的心，有好的态度来学习。面对新的环境，有的学生可能是进入到新的学校，到新的班级，主赏赐因有勇气面对新的课业、新的环境，互因有勇气、有信心，保守因、持守因有好的品格，看顾因的人际关系、因的信仰，互因无受世界的引诱，会当认捌你的真理，因带因行义的路，互因敬畏上帝。过来，咱要为着牧者、中级团队的首长、牧区区长、小组长、服侍同工来祈祷。主求你保守这的同工，阮的牧师中级。主求你祝福因的家庭、因的工作。主愿感谢你，互阮富强教会有足多愿意服侍的同工中级。因奉献因的时间、因的气力伫教会事工，主求你施恩保护伫因逐日的生活，互因有喜乐、有平安。求主赏赐因聪明智慧，有高雅稳定祝福，坚固因，互因伫服侍的时会当经历到甲主同工的美好。当因感觉野身无气力的时，主求你扶持因，求你加添因气力。互主的听充满因，互大家每一个同工，嘛会当彼此相扶持，做伙行天路，
做伙同工，做伙为着上帝国度来努力，互因会当拿福师、拿甘甜。主求你保守因，会当常常主目看上帝，领受对主来的义上。求主赏赐因有合一的心智，诚信引带，互因所行的每一步，教会所做每一个事工，拢是对教会有利益，会当将主的福音传到阮的社区，有搁较侪人来认捌你，互阮富强教会成做社区的光甲盐。最后，咱为着今仔日的2堂礼拜，所有服侍同工，搁有牧师的讲道来祈祷。特别，咱为着咱家己伫今仔日的聚会当中，会当谦卑、有领受、有得着来祈祷。亲爱的天父，求你掌管伫今仔日的2堂礼拜，愿阮的服侍、阮的敬拜，合你的心意，会当荣耀你的名。上帝的话语会当透过牧师的讲道，进入阮每一个人的心。求主，你今仔日就来向阮讲话，互阮有谦卑的心来领受。主，求你祝福今仔日的礼拜，祝福每一个来到你面前的人。主，阮将今仔礼拜献上予你，祈祷奉主耶稣的名，阿门。我的心神啊，着称赞上主，着用全部的心神学乐伊的性命。我的心神啊，着称赞上主，唔通袂记得伊一切恩惠。哈利路亚！就是邀请大家，咱做伙对咱的座位起立，咱来学乐，来敬拜，来拢相甲主旨。为了
互咱主上帝，咱来敬拜伊，主我要敬拜你，求你开阮的心，阮谦卑阮家己，头摆压落伫你的面前敬拜你，主你是阮的主，献尽阮的心，我要敬拜，要学你，尊重荣耀拢归乎你。 主，我敬拜你。
圣诗305首，我的心神你着唱歌。我的心神你着唱歌。 主我的上帝，我要伫你面前谦卑条件，阿乐敬拜。神啊，你是我的主，我的上帝，你是创造天地万物的主宰。因为阮属于你，是对你来，所以当阮就近你的时，阮就要领受你极奇妙创造的旨意，甲你美好主你的形象。 伫阮的中间，所以我来就近你，毋是因为阮有甚物亏力，是因为阮知甲主相结连，阮免对你领受亏力甲平安。感谢主，互阮今仔日有好的天气，全台湾以及世界各地拢来安息的主日来朝见你。伫这圣日中间，愿你的话来普遍。 来宣讲伫逐个所在，互每一个子民、你的百姓，通过你的话，拢得到大大的恩典、启示甲祝福，也互阮的敬拜，阳光满满拢归伫你。阮众人对你领受到极其的恩典、祝福甲平安。主啊，阮每一个兄弟姊妹是你所听的囝儿，是你所特别竞选所选调的，阮要看重这个职分。 看重主你的赏赐，也互阮甲主的亲近，更加领受天顶来的启示、快乐，得到生命的快乐甲祝福。主啊，伫你面前，阮将今日的敬拜两场的聚会拢交托主你的圣手，愿你亲自掌权、保守甲看顾。感谢祈祷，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来求，阿门。兄弟姊妹，咱犹原徛地，咱要三甲来纪念新的改变，来领受主。 美好的教示，咱逐个齐声来念。你着尽心、尽性、尽力听主你的上帝。这个界是大个，也是头一个。第二个也三亲像，是讲你着听厝边，亲像家己。这两条界是全律法甲真理的总拳头。我用新的界面互恁，就是恁着三听，亲像我捌听恁，恁也着安尼三听。 恁若三听，众人要对安尼知，恁是我的学生。阿免，大家请坐。这时，请拍开启言文，启言文第21篇，诗篇93篇。显着我来客。 会众来用，上主做王掌权，上主用威严做三称，以建立世界。你的宝座对古早就建立。上主啊，大水哗哗吼。
上主伫天顶显出威力。上主啊，你的诫命确立袂改变。即时请咱同心来祈祷。创造万美宇宙的主宰，阮的阿爸爸，阮的上帝。今仔日是圣的安息主日，感谢你赏赐互阮有好的天气，互兄弟会当平安来到伫阮的当中，同心来敬拜你。阮伫即个所在，同心来向你来祈求，为着阮的国家、阮的社会，求主你赐落智慧，互阮的领导者，互阮的政府的团队，互因有智慧，通好来管理阮的国家，互阮伫一个和平安定的社会，安居乐业来生活。也求主你赏赐阮富强教会夏牧师、谢牧师、詹牧师、中级牧区的区长、小组长，还佫有逐个服侍团队、逐个首长，还佫有办公室的同工，佫有阮济参与伫阮事工的兄弟姊妹，求主你赐落阮有共心，互阮会当来包容彼此的无共款的所在，互阮用着疼心做伙来服侍，为着阮伫今年度的事工，求主你保守阮会当顺序来推动，求你互阮会当共心来追求你的旨意，传承阮富强前辈所留落美好的脚业，传承因好的传统，来推动阮的事工。阮今年的即个目标是要稳道传承宣教，求主你互阮的目标会当大大来推进。阮为着济无法度来到伫阮当中的兄弟姊妹，献上阮的感谢，献上阮的祈祷。因有的人身体欠安，有的人伫静养，求主你伸手你医治大能的手，来医治因身躯的病痛，也互因有坚固的信心，同好来领受你的恩典，互因的健康来恢复，也有信心面对因健康的挑战。阮后个月也要推展幸福小组，侪小组拢已经有真好的筹备，求主你的灵亲自来甲阮同在，推展即个事工，阮一定会面对着真侪的挑战。求主你亲自与阮排除面前所有的挑战甲困难，互阮来甲即个事工来推展，甲福音传互阮身边的人，传互阮社区遐还未认捌你的人，来拯救遮失丧的灵魂。求主你保守高抹今仔日夏牧师所要讲的道，互阮逐个人听的当中，会当领受着对你所来的旨意，嘛领受着主你圣灵伫阮心中的感动。阮也将今仔日所有礼拜的程序交托伫你的手中，求主你亲自来引带你的灵甲阮同在。阮安尼同做人的祈祷，感谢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来求，阿门。享受上帝的话。今仔日的经节有2位，第一位记载伫以赛亚书第40章31节，第二位记载伫腓立比书3章7节8节以及12节到14节。显着我来读，独独我靠耶和华的，要得到新的气力，伊要亲像鹰鸟。天色飞悬，因走也无善，行也无善。第二个圣经，腓立比书3章。毋过以前对我有利的，现在因为基督的缘故，我甲伊看做损失。毋但安尼，
我真正看一切做损失，因为我看到认捌我的主耶稣基督做上宝贝，为着伊我放散一切，看万事做粪扫，是要得到基督。12节，安尼，毋是讲我已经得到，也是已经达到目标，我继续直直行，愿望通得到赏。其实基督耶稣已经得到我，兄弟姊妹，我无想要讲家己已经得到，我只有专心一项，就是袂记得后壁的事，拍拼追求头前的事。14节，往目标直直行，为着要得到赏，就是上帝透过耶稣基督，叫我去领受迄个对顶面来的换命。下面咱请圣歌队来献诗，因所要献唱的诗歌名做《开我目睭》。献诗煞，请咱本堂主任牧师、夏牧师来正道。伊要讲的题目是人生赛道，分享标杆。
兄弟姊妹，大家平安，真欢喜！大家搁一遍伫主的圣殿，大家相见面，大家相甲来领受主的话，也来调见咱的主，咱的上帝。咱拄只圣歌队唱着一首真水美好的诗歌。因伫下晡也要搁去到东门教会，伫遐参加一个圣歌队的一个互相的观摩吼。咱也为着因祈祷，愿上帝通过圣歌队这个美好的歌声，互咱心甲主更加亲近。咱要分享主的话进前，咱大先搁来祈祷。主，阮的上帝，感谢你恩典甲保守，赏赐阮今仔日早起这个美好的时刻。主啊，阮逐人拢有同款的时间，但是安怎选择什么时间是上好的？主啊，阮知伫你的面前，伫你的调院，伫你的殿里来调见你，这是上大上美好的福气甲恩典。感谢主，互阮做伙伫遮通过你话，大家彼此来得到学习，甲彼此造就，愿圣神亲自甲阮伫地，互阮讲甲听的平平得到起造。伫你面前，安尼感谢祈祷，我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兄弟姊妹，今仔日咱三甲分享即个主题，伫咱有两位的经赞吼，小等下咱会当搁做学习啦吼。大先是要讲咱真侪兄弟姊妹对伫迄个运动拢非常的兴趣吼。咱伫即个人生有真侪标杆。运动员上大的标杆就是望得胜，望得到金牌，望来得到冠军。因为咱巴黎的奥运会拄好2礼拜前吼，才完成拄结束。即个奥运会真侪人爱看啦吼，因为看到迄运动选手的表现吼，感觉呢非常的水吼，人讲力与美安尼。可惜今年吼，介成迄转播吼，拢伫迄中华电信内底迄 MOD 吼。若厝里无牵即个，也是讲伫网络顶面你无连线吼，就看袂到。所以事后足侪人咧反映讲政府你上无你嘛爱有一台吼，是专门拢看会到的，互阮来看这运动员、运动选手美好的表现安尼吼。这是一个插曲就对啦。我要讲的是讲，即个奥运会拄啊结束，大家感觉足侪迄运动选手的表现，咱感觉安尼津津乐道吼，大家互相咧分享，互相咧交陪，伫遐咧评论安尼。事实呢，即个故事真有意思，就是100年前，为着要纪念100年前的第8届夏季的奥林匹克的运动会，所以今年才会伫巴黎来举行，意思是已经100年前有举办过一届，所以因即个巴黎的市政府，也是讲法国，就申请讲现代的奥运会100年前吼，你敢会当搁100年后搁互阮举行？真正互因举行真顺利来完成就对啦吼。毋过伫即个运动会内底吼，有一个感动人的故事啦。即个故事就是讲，1924年100年前的运动会中间出现了一个故事，即个故事吼，若是甲牧师同年纪的人有捌看过，就是一出电影叫做《火战车》，是1981年的电影，已经43年啊。迄个电影吼的主角叫做李戴尔，李戴尔。当然这是中文翻译的名啦吼，中文翻译的名。这李戴尔迄个感动人的故事，到今仔日拄好100年。所以就阁有影片咧介绍讲，这李戴尔到底100年后遐闹热的巴黎奥运已经结束啊！这个故事到底有啥物对咱啥物影响特别？是对咱基督徒。这个火箭车的故事的主角叫做为着上帝来走的人。这李戴尔主要是翻译的名啦吼。我看到中文有3个翻译，因为主要是用伊的英文来做翻译啦，吼，是 Eric Liddell，Liddell 是讲李戴尔，这翻译就英语就对啦，吼。李爱瑞应该就是伊来中国宣教，伊号的中国名，吼，中国名。另外一个当时的电影是甲伊直接音译叫做《爱丽旅道》，就是照伊的英文翻过来。伊是一个苏格兰人，
是即个1982年电影《火箭车》的主角。我会记得迄阵真轰动我甲节目师多是还阁新学生的时阵，看到即片电影足感动一直感觉讲，即个人的故事真做一个足重要的规律，互咱有一个标杆来学习安尼拄则有讲到李戴尔即李戴尔 Eric Liddell， 迄甲咱即个台湾宣教的即个宣教师拢类似啦。马雅各是中文名，若较使马国医师伊原名是叫做即个 Maxwell， 咱捌听过，咱捌啉过一种咖啡叫做麦斯威尔咖啡有无？你若听到麦斯威尔，就是伊的名就对。毋过伊甲翻译做马雅各，因为 James 就是雅各的意思。马就用马这字来做伊的姓，马雅各安尼。共款巴克利，巴克利伊嘛是用伊的英文名巴克利来做翻译就对。共同的迄个资讯就是讲，因拢是苏格兰人，所以会当讲。伫早前来亚洲、来东亚宣教的苏格兰人占真重要的角色，占真重要的角色。若是照年过来讲这李戴尔阁比马雅各、巴克利较慢啦，因为马雅各、巴克利是1865、1875迄个时代但是即个李戴尔是到即个民国的时代民国的伫迄个。民国前民国后迄个时代，毋过要讲的即个故事呢，咱也是一个简单的即个履历就对啦即个李戴尔呢，伊出世伫中国宣教的家庭，意思是伊出世的时阵，伊的爸爸已经伫中国，差不多北部伫天津迄个所在伫遐咧宣教，所以出世的时阵是一个宣教师的家庭伫中国。的乡村，是差不多读册的时阵，才倒转去英国来读册。伊是1924年巴黎奥运会100年前奥运会，以400公尺走400公尺的金牌，破纪录毋过，即个故事互人感动的是，伊过当当啦1924年，即个得到冠军，奥运会冠军。过两冬，伊大学毕业就来中国，继续伫囡仔时代，伊对上帝领受到的使命来中国天津来宣教宣教。1925年，咱讲以前已经是中华民国的时代伊到后来就一直伫遐宣教到1954年发生二次大战的时阵，中国北部遐互日本人占据山东迄个地区。伊就是互人关伫迄个集中营内底，到最后，伊43岁死伫即个集中营。但伊的故事对咱基督徒有甚物款的震撼呢？我要先请咱同工放一块2分钟的底片，为着即个故事来拍，咱请来放即个底片。巴黎奥运冠军，生死在中国。7月26日，巴黎奥运火热开赛，恰好100年前同样举办奥运。100米飞人大赛最热门的夺标人选李艾瑞，不顾英国王室的劝说，临阵退赛，因为100米预赛被安排在主日举行，有悖于他的信仰。他改跑并不擅长的400米和200米，训练的变化和媒体的指责让他身心疲惫。这时，按摩师递来一张纸条，上面写着：“尊重我的，我必尊重他。”被这句古老经文激励的李艾瑞勇夺1金1铜，并打破了世界纪录。他的故事被好莱坞拍成了电影《烈火战车》，获得4项奥斯卡大奖。或许你不知道的是，李艾瑞是第1位生于中国、死于中国的奥运冠军。他的父亲为了传递好消息，从苏格兰来到中国，他就出生在天津。奥运会后，他放弃了英国的大好前途，回到中国奔赴人生第2赛程。他培养的学生，有的留学英国，有的代表中国出征奥运。后来，他辞去稳定的教职，子承父业，深入北方农村，服侍贫苦的农民。
二战爆发后，他被关押在日军设立的山东潍县集中营，与他牧养的人一同受苦。3年囚禁期间，他照顾最弱的老人和孩子，用数天的盼望安慰狱友。他把那双珍贵的、系着金牌荣誉的跑鞋送给一个普通的中国少年，因为天冷了，孩子还吃着脚。英国首相丘吉尔把他列在交换战俘名单的第1位，他却把生的机会让给了别人。完全顺服，是他在集中营因病离世前留下的最后一句话。当跑的路我已经跑尽了，所信的道我已经守住了。年仅43岁的李艾瑞葬于河北石家庄。他让人印象深刻的是，他在巴黎奥运赛场上独特的跑姿，高昂着头，他满脸喜乐，眼睛甚至不看跑道，好像盯着天上的标杆，为永恒尽情奔跑。多谢。虽然短短2-3分钟，甲这个李艾瑞的故事，互咱一个安尼简单的说明伫这个100年后的巴黎奥运会，咱搁来纪念，感觉讲这个时机真拄好这个李艾瑞是伫当时台大读大学的时阵，运动非常的好，所以就互教练来发掘起来，感觉讲伊真够走，就开始培训伊成做运动选手。伊平常时就是上厉害的，就是走100公尺。咱遮所有的赛跑100公尺，互人上注意，因为第一是迄个距离足短，第一是走上紧的速度就对啦。你走其他的几公尺，就是100公尺上紧的所以互人感觉讲，伫地面上上紧的人所以100公尺足侪人爱看，因为短几秒钟，现在全世界纪录已经破10秒已经9秒外毋知佫继续袂毋知，迄人的潜力实在是足厉害。但即个李艾瑞，互英国足大期待，讲安尼你去走100个巴黎奥运绝对是亲像囊中之物就对啦，100公尺绝对是你的。看起来，咱台湾即届派去巴黎参加比赛，咱嘛拢期待讲，哇，你能得到奖牌，有的是讲我会当上这个舞台就足好啊，迄毋敢讲我要得牌啦好佳在咱有得到两个金牌嘛，足轰动就对这是即个历史的相片咱拄则有听到即个影片内底有讲到火战车后壁迄音乐就是火战车的迄个主题曲。这李戴尔伊讲，上帝互我足紧的双脚，是要我伫即个赛跑的中间来荣耀伊。伊就是用这种心态咧走。所以迄影片内底讲，即个李艾瑞伊咧走的动作足特殊啦。伊就是甲规个头壳拢举悬悬咧，像咧看天咧咧走人是足紧张、足迄个严肃的，伊是笑可能好像咧享受着上帝予伊的迄个运动的迄个运势就对这是这本册伫差不多20年前出版牧师遮嘛有一本这本册咧纪念伊一生的故事就对当迄个火战车，咱迄阵看的时阵规个影片拢在讲伊得了冠军的故事。其中迄个印象上深的见证就是，这个李艾瑞，伊要参加奥运会比赛，节目一个排落去，伊上高的100公尺排伫礼拜日，这个时间，这李艾瑞讲这违反我的信仰，我礼拜日就是爱恭敬守礼拜日来敬拜上帝。你叫我走荣耀上帝，走100公尺冠军都无荣耀我都违背我的信仰伊的故事伫这个影片内底有点到这项，但是呢，是伊
得到冠军以后的故事无写吼，啊，就影片就结束啊。迄阵得到奥斯卡奖呢吼。毋过伫迄个影片的结束有一个字幕啦，有一个字幕写讲，这李戴尔过当当，伊就到中国来宣教，到最后死伫中国，啊就甲即个故事结束啊，安尼吼。兄弟姊妹，但到底即个故事，互咱甚物款的冲击呢？牧师要用通过经节大家三角来学习啦吼。即拢是当时的历史相片吼。当即个李戴尔故事，伊是当时的奥运冠军，当然是安尼非常的风光着对。但是因为着守安息日礼拜日，伊放弃。迄阵吼，英国的王子嘛来甲讲，哎呀，啊，著甲上帝请假一天啊，哪有啥，对毋对？吼，啊，咱兄弟姊妹吼，甲上帝请假，啊，感觉讲我著别个时间再搁来补就好啊。但是伊的信仰，伊就是感觉讲，我的即个规矩若拍破。就无搁再是坚持啊，所以伊无论是政府遐官员甲讲，你一定爱走啦。即个冠军你无摕到吼，你会变国家的罪人啦。伊无爱就是无爱。迄个阵可能迄个赛制无像现在遐严谨啦吼，啊，所以赶紧吼，因这官员去甲巴黎迄个奥运会的官员讲，啊无吼。阮即个无走吼，啊，阮派别人来走好毋好啦？吼，即个派别人，啊，100公尺的，啊，搁来，互伊改走别项好毋好？安尼，啊，所以后来个互伊走200公尺的，搁走400公尺的。哎，对一个运动员来讲，哈，咱遮若有咧运动知影，虽然换一个距离，换一个方式，你都毋是你的专长安尼，但是伊是勇敢讲好，我来走。啊，拄伊要走400公尺，竟然最后嘛是得到冠军，而且是打破纪录。啊，这个故事互人感觉讲，哎呀，伊敢真正遐厉害，平常时都无咧主要训练400公尺，哪会走着冠军？这嘛是一个故事。但是我是要先讲，伊的这个冠军对当时来讲是足轰动全国，为着伊疯狂呢。啊，虽然100公尺无得到，400公尺得到嘛是足厉害啊。也毋过，伊的选择确实互人拢无法度人理解。兄弟姊妹，咱台湾有得到2个金牌吼，巴黎奥运会啊，有这个李阳、王麒麟拍羽毛球哦，啊，原来不看好，竟然变冠军啦。啊，搁另外一个林玉婷、莫姓句的，嘛得到金牌，煞变做英雄人物，咱拢知影。英雄人物以外呢，实际的奖励是偌济呢？国光奖章吼，迄是咱平民百姓咱得到上悬的荣誉，而且吼，更较实际是2000万吼，2000万的台票的奖金。啊，搁因的市政府搁加码就是300、500万，看起来是吼名声甲地位佮利益拢得到，而且毋是干那这2000万的奖金呢。这个选手吼，后壁面的广告的代言哦，迄搭不得了吼，啊，咱会看讲，啊，因得到这是实至名归啦，这嘛是甲该恭喜啊吼，啊，所以咱用这个来比评讲，迄个冠军的荣誉对一个人是何等大的祝福吼，啊，这是得到冠军的羽毛球选手。啊，这个李阳吼，伊要去拍球进前，听讲有去台北的行道会，啊，牧师来甲换手，啊，后来嘛变做一个新闻就对啦吼。不管如何，这个李阳伊有讲2句伊真感动人的话，伊会得冠军，毋是遐尼简单。伊讲，毋是因为看到希望才坚持啦，是因为坚持才得到愿望。哇，这个话吼，真互人感觉真感动吼。毋是有希望才坚持。是我坚持愿望就来。佮另外一句，因为这李阳伊的关度无介悬吼，啊伊的天赋嘛毋是介好，但是伊就是拍拼，啊所以有人讲伊是这个后天的努力啦，吼不放弃。伊讲家己做上好，相信一切拢有上好的安排。你家己若无准备好，你讲逐项拢要求好，求冠军无可能。啊，这是另外一个莫姓句的选手啊，得到冠军。
伊嘛伊的性别，互人真侪的议论吼，变做新闻人物就对啦。伊到最后，伊用冠军来回报一切对伊质疑的人安尼。但我要讲的是讲做一个批评。100冬后，这冠军的选手转来咱台湾，因是安尼，伫个英雄谷吼，台北的关键路，哇，互人欢迎吼，啊，夹道欢迎，迄英语吼，是咱毋是新鲜啊，感觉与有荣焉，对毋对吼？啊，即款的排场，互人感动。像100年前，迄个李艾瑞转去英国，转去苏格兰，嘛同款轰动，而且伊互人选做讲是全英国、全苏格兰上界受欢迎的运动选手，因为转去拒绝伫礼拜日参加100公尺比赛时阵，本来是互人骂甲有够惨的就对啦，但是因为伊的坚持。伊阁用400公尺的金牌来报道倒来，大家心里感觉讲啊，伊实在是足伟大。但即个李艾瑞，伊互人感动是讲，若比拼着咱台湾着冠军的人，倒来咱遮互咱欢迎，伊竟然是伫过当1925年正做宣教师，又就来中国天津。来担任宣教师，伊大先做老师，后来就按牧，真做牧师。伊甘愿放落即个奥运的金牌，伊即个苏格兰上受欢迎的运动员的光环，伊感觉讲，伊搁较大的使命是要完成上帝予伊的大使命，毋是只干那世间的荣耀尔定。拄则咧讲到，伊走400公尺其实伊是足无信心，伊讲我平常时都无咧训练这，咱知影迄个100甲400差300公尺，你想讲白白咧走吼？迄个肌肉的训练，伊的姿势、伊的速度拢无共款。但是伊竟然走出冠军，这是伊真奇妙的见证。兄弟姊妹，世间的荣耀、奥运金牌，无有侪人得得到啦。但是伊竟然欢喜放落来，伊就是为着要赢得这个生命的冠冕。伫1954年，就是伊来到中国宣教差不多20冬，甲伊后半世人的生命就献伫中国宣教师。伫二次大战结束以前，因为迄阵伫天津迄个所在已经互日本占领，所以当时伫外国。宣教师甲外国人拢互人掠去关伫山东的威权的日本集中营内底。伊伫迄个所在，伊为着上帝予伊的任务来照顾、来陪伴，因为伊足乐观，真风趣，佫会让带人来敬拜上帝，佫伫迄个所在叫因运动，因为伫集中营你知影，食一定无够的，生活环境一定足歹的。但是伊伫遐真做精神的支柱，就对。伫遐照顾1800位的战俘，甚至本来当时的日本的首相叫做邱吉尔，咱嘛知影足出名。伊就甲日本来讲好，讲你若会当释放什么人，阮就甲你交换战俘。即个李艾瑞拜托的，第一个互伊投放，安尼，因为伊是出名的人物啦。毋过这李艾瑞讲，我袂使离开即阵的洋群。伊甲迄个要投放的迄个资格送互一个护士，伫照顾伊的护士。无拍算，伫迄个日本投降进前即李艾瑞伫迄个2、3冬，伫迄个集中营，生活环境足歹，营养也足歹，破病无医生通看，到最后，伊死伫集中营内底。所以迄个时阵，遐个英国的遐个官员，也是讲遐个卫生单位想讲，哎呀，伊到底是上虐待还是安怎？是用虐待是话，才会43岁，佫是运动员的身体，哪会死咧？后来有做解剖啦，才知影讲原来伊就是脑瘤，毋过无得到好的照顾，所以一个少年的生命就献伫迄个所在安尼。后来，咱知影战后好经过
中国的战乱嘛，咱国民政府就搬来台湾啊嘛，但是伫迄阵中国共产党统治的即个所在，因嘛感觉讲毋敢甲即个李爱瑞的梦吼，甲毁坏掉。伊文化大革命的时阵吼，拢咧反美帝、反外国人，无即个梦好甲再有保留起来。所以因有甲即个李爱瑞的梦吼，搁后来签刷，搁设一个纪念碑。这纪念碑顶悬吼，即个无神论的中国的共产党，甲伊拍一句经节伫遐，就是以赛亚40章31节，咱拄则所读的经文。迄纪念碑拍着即个字写讲，迄个听候耶和华的要定心地就开力，因要亲像鹰鸟天势飞悬，因走也无野，行也无限。遐尼四话，这是互咱心内真感动的。毋是伊得到冠军迄款的金牌，是因为伊所得到是上帝所赏赐恩典的冠冕。咱要用保罗先生的教导来对照这位李爱瑞。拄则咱讲迄个底片内底有报着一段吼，介绍伊伫咧集中营的故事。事实是安怎？火战车都无拍伊后壁段嘛，来中国的故事。但是伫差不多8-9年前吼。伫香港有一个导演，伊感觉讲即个故事吼，无搁甲连续咧，足无彩。所以伊就搁筹备拍出一个电影叫做《终极的胜利》啦。伫迄个影底片内底，咱若家己上网去看，可能看会到。伊就是拍即个李爱瑞伫集中营内底的故事。伊的名叫做《终极的胜利》吼，来讲起伊安怎为着主来献身。咱人对照着保罗先生伊所讲的道，诚做咱一个真水的对照。保罗先生伫腓立比书3章7到8节、12到14节内底有讲几段，真互咱感觉讲，人生的冠冕的追求，我这人生的跑道，我到底爱追求什么呢？保罗伊讲，伊的人生的冠冕是这：第一，我为着基督的缘故，基督将做我上悬的追求。上悬的价值，所以伊讲，伊一向认为有有利的，现在甲伊看作是亏损。那台语是讲笨手，笨手就是会当单调的。所以伊一切伫身上的荣耀，伊拢甲放落。咱知影保罗伫当个时代，嘛是应该是一个学霸就对啦，嘛是一个伫地方吼，伫地区，伊是个知识分子，是足受欢迎的老师啦。但是伊为着上帝来放弃一切，为着耶稣基督的福音，伊愿意放弃一切。第二，伊讲我以着我认捌主耶稣基督做至宝。伫即个腓立比书内底，第8节安尼讲，毋若安尼，我真正看一切做损失，因为我看认捌我的主耶稣基督最上宝贝。为着伊，我放下一切，把万事看作本数。我甲伊看作本数，意思是讲，原来我看作足重要的，足有价值的，即么我无重要，因为有一个更较价值的，我要追求，就是得到耶稣基督。因为即个足抽象的物件，竟然是会堪得互保罗愿意放弃迄个实质上的宝贝。迄个观念的转移，才是咱感觉讲哇，实属足大的欣羡，也是讲真大的钦佩。第三，伫第10节讲，基督耶稣已经先赢得我。是咱有啥改变呢？毋是讲人讲的你就袂啊，是耶稣基督真正去拍动伊的心。意思讲耶稣，互伊感觉讲你就是我所要追求的。所以是耶稣先赢得你，毋是伊赢得基督啦。对则来讲，伊要得到基督对毋对？是伊耶稣基督的疼，互伊感动，得到伊。所以伊讲第10节吼，咱看这是中文的第10节的台湾迄个台语是讲应该毋是第10节啦吼，是第12节10节吼而且吼，伊讲我是要得到即个耶稣基督的恩典，毋是我已经赢得。我讲我专心讲书，
是咧，这第3吼。耶稣基督已经大胜赢你我，讲我毋是已经成功，也是已经完全，我是继续来奔跑。奔跑是为着什么？要得到迄个奖赏。因为耶稣赢得我，换我要追求，所以我就愿意放下一切。我家己感觉无完全，我要继续来奔跑，要得到迄个奖赏。他伫即个第4项是讲，我无认为我已经得到啊，我只有专心一项，袂记咧后面的事，全力追求头前的事，全力追求头前的事。过来，伊最后伫即个8仔10讲，我要得到属天新生命的奖赏。这应该即个后壁著名的迄个经节毋对，其实14节才对14节。伊为着要得到耶稣基督迄个属天新的活命的奖赏，伊就是往即个目标直直跑走。即人生的标杆，即个赛道，伊所追求的就是这，伊要得到。所以是上帝借着耶稣基督，呼召我去领受的。意思是，毋是你有啥物才调甲能力，是耶稣基督的保护救恩，互伊吸引伊要去追求。即个追求，毋是咱世上的物质，也是人的荣耀，是天顶活命的荣耀。兄弟姊妹，咱阁对即个李爱瑞的故事来学习几项，追求人生赛道的标杆，你的选择是啥物？到底你的选择是啥物？第一，李大的标杆，伊就是学习保罗，要将福音传到也未传的所在。即个李大伊得到会晓真高走的迄个运动的即个天赋伊感觉伊即个天赋是要为着要荣耀上帝，毋是为着伊世间的名声的。所以伊的信念就是讲，上帝赐予天赋，伊就是应该荣耀上帝，毋是为着国王，为着国家。当王子遐官员甲伊讲，你著礼拜日走一个会安怎哟？国家得到一个金牌，你毋爱？伊讲我即个运势是上帝互我的，我是要荣耀上帝，毋是要互你的国家加一个金牌安尼。这是伊头一个人生的标杆。第二，伊无轻视伊家己所得到的运势啦。无得到家己的，无为着伊家己运势，感觉讲凊彩来迄个运势。伊讲伊每一摆勇敢拍拼，勇情来走，伊拢感受上帝互伊的欢喜。伊是要借着赛跑来荣耀上帝。咱若是讲我做逐项代志拢感觉足快乐的荣耀主，我想即个工作你会足爱做，对毋对？较忝你嘛袂感觉讲有啥物无聊困苦。咱伫即场，咱伫生活上，当你感觉讲即个代志是为着要荣耀主来做的时，你咧服侍，你伫教会各种的即个勤务内底，你袂感觉讲这，互你感觉足了时间，足野线。即个李爱瑞伊就是无轻负伊所得到的恩赐，伊欢喜为着荣耀主来走安尼吼。拄则有讲起，即个李爱瑞，伊该登记要走400的嘛，是为着讲我为着要互国家一个交代啊。虽然这毋是我的第一专长，我嘛走看嘛呢。但迄阵讲伊规个身躯肌肉拢足紧绷，足不舒服。伊嘛是足紧张，讲这毋捌走，佫假咬要走。所以呢，伊足紧张、足惊遐的中间，就是伊咱知影每一个运动选手拢有专属的迄个按摩师，迄个运动的迄个调节的即个人甲按摩，舒解伊的肌肉伊伫迄紧张要上场进前，伊的按摩师写一则经节互伊，就是即节。伊讲伫撒母耳上卷2章30节，上帝讲尊重我的，我也要尊重伊啊。尊重我的，我也跟他。伊本来是安尼，无啥信心，讲罔走有一个交代就好。但是当伊看起即则经节的时候，伊知影讲是啦，尊重上帝，上帝的确会甲我同在。伊就带着迄种，迄个整个压力拢无去伊就上场去走。竟然本来一个美国的选手，伫初赛的时候已经破纪录啊！
想哇，这个人吼，伊的专长啊，我走会当走第2名就袂歹啊。竟然伊上场带着这款的信心，尊重我，我要尊重伊，伊就开始走，走到最后竟然赢过这个美国，迄个上强的选手，而且佫变较紧，而且佫破世界纪录。伊走了后，伊感觉讲啊，这个根本就毋是我咧走，是上帝陪我走的。啊，所以大经文大大鼓励伊，增加伊的斗志。今日姊妹，若要讲李爱瑞伊所要争取的，伊讲上帝才是一生所要争取的特大奖。奥运的金牌固然是足风光啦，但是伊上大的奖就是到中国宣告，放弃奥运的光环。李爱瑞伊的生命中真正的奔跑，毋是伫运动场，是伫中国的宣告。兄弟姊妹，咱人生的赛道吼，看会到的是比赛，啊冠军咧敢若一个若定。但是上帝讲，你为着我来走，迄个金牌是我为着你准备的，毋是甲人比较，是上帝所颁发的，迄个真正的荣耀得大奖。啊，这个李爱瑞伊得到。最后，伊因为脑瘤啊，伫病院啊，伫迄个集中营无当受到好的照顾，伊到最后要临终进前，伊讲一句话，伊讲完全的幸福。伊讲我要安全的幸福。伊甚至拄着生命的高管中间，伊嘛是坚持伊的信仰。伊为主受苦，伊讲完全的顺服。啊，伫迄个时阵。伊还伫集中营是继续关心遐个战俘啦吼，继续牧养来传福音。啊，伊伫迄个集中营中间吼，伊爱招遮个受苦的遮同胞，做伙唱一条圣诗。这条圣诗伫咱圣诗内底614首。我心恬静，我心恬静。啊。等下，咱要用这条歌来做咱的结束。但是我要招咱大家来想哈，就是兄弟姊妹，咱做伙来思考，你到底人生有什么款的赛道的目标？你的追求是甚么？当你得到世间所遇到的荣耀、财宝，也是名声，你感觉这个就是已经结束啊？是毋是？还是我有更较悬的目标要来追求？因为时间的关系，牧师要分2段，后礼拜，再搁加3天来学习，什么款的人生的目标、人生赛道，值得咱去追求的。咱要来看这条诗歌啦吼，这条诗歌是我心恬静。咱的音乐中间，我来念这段：我心恬静，安稳点主实的，吞忍来背哀伤，苦痛十架。教主所爱，趁伊命令安排，世事未变，我主信实常在。我心恬静，经过刺皮路程，耶稣我主，享受喜乐安宁。兄弟姊妹，伫音乐的中间，咱要用这节，咱来坐咧吟就好，甲唱一个。看讲当时，这个李爱瑞伊伫集中营的心境，啊，互咱得到真水的学习。我心恬静，第1节就好。我心恬静，安稳点主实的，吞忍来背，哀伤苦痛是假，教主所爱，看你命令安排，世事未变，我主心是常在，我心恬静，经过欺骗路程，耶稣我主，受死爱乐安宁。
这条诗歌，互李爱瑞伫一重影中间得到真大的信心、甲安慰、甲快乐。这个诗歌，咱也爱音乐的人知影，这是一个出名的音乐家伫芬兰的西贝流士所写的。啊，条歌也真侪人爱吟吼。反正这条诗歌也真侪咱的快乐。咱不一定逐个时阵拢顺事顺境，但是主真侪咱的快乐，真侪咱的喜乐。咱做来祈祷，然后咱要邀请咱的姊妹愿意姊妹来做见证，咱同时来祈祷。主，阮的上帝，感谢你！100年前的巴黎奥运会，足侪人得到金牌。总是阮看见李爱瑞这个宣教师，伊甲金牌看做亲像粪扫，因为伊要得到的是更较好上帝的冠冕。伊放弃了伊的国家的足侪礼遇、足侪的荣光甲光环，来到当时偏僻的中国的乡村来传福音宣教。主啊，什么款的信仰，互伊选择行这条路？阮确信伊已经看见上帝所予伊天国的冠冕，迄个新生命的赏赐。主啊，阮无逐个人会当亲像李爱瑞伊这款的信心，但是求主互阮安静来思考，阮会当用什么来代替？主你互阮这个恩典甲疼痛，阮会当用世间的财宝、荣耀甲名声，也是阮要追求上帝你所互阮迄个更较悬的价值，迄个拯救灵魂、传福音的使命，互阮知影，迄个是上帝永未废弃的恩典甲祝福。愿你圣神保守阮，互阮在追求人生的冠冕的中间，阮看见主耶稣为着阮插的标杆，互阮勇敢拍拼来追找。感谢祈祷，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兄弟姊妹，咱今仔日有2个线接的节目，头一个是咱要请愿意姊妹，咱来分享伊中保大道的见证，然后咱才来做伙来做异地的祈祷吼。即阵咱拍拍欢迎，咱的愿意姊妹来。兄弟姊妹，大家平安。我的名叫陈婉丽，今仔日我要来分享我买厝的心路历程。伫今年3月23，我的厝主忽然间爱我伫5个月内搬厝，伊的厝无要搁租互我。当我听到这个消息的时阵，我的心非常的惊吓，毋知影要安怎。我伫遮已经住11冬，日子嘛过了真平顺，无明白上帝哪会互我拄着安尼的代志。但是我相信上帝，若要关一个门，就会为我开另外一个窗。所以我祈祷，用期待的心，为上帝要赐落更较适合我的厝，来感谢上帝。就安尼，我决定要买厝。伫灵修的时，上帝赐落伊的话语，伫诗篇27篇14节，着信靠上主，着勇敢壮胆，着信靠上主。啊，搁伫诗篇39篇第9节，因为是你互我受苦，我着点点无开喙。上帝的话语互我安静落来，嘛提醒我。毋通注目伫所发生的代志顶面，互家己的心情压杂，对头壳拢咧想要用啥物方法做，啥物时阵做，等等，互我的心情混乱，无法度注目伫上帝。这个时阵，我就开始用祈祷听候上帝，佮感觉家己的力量足小，决定写中保大祷卡。请教会的兄弟做伙祈祷，力量会较大一撮。
因为中保大岛团队是基岛的军队。伫咧写中保大岛卡的时阵，发现我无清楚要买啥物款的厝，而且即摆的厝遮尔贵，我敢负担得起，所以我阁一摆来到上帝的面前，祈祷敲找上帝的心意。伫以赛亚书41章10节，毋免惊，我不时甲你同在，毋免惊，我是你的上帝。你要互我，我要互你坚强，要帮助你，我要用胜利的正手保护你。所以我着大胆开5个条件。第一个就是爱有好的厝边，甲安全安静的环境。第二个爱伫东区教会附近骑车10分钟会当到。第三个600万以下。第四爱有电梯。第5，2房1厅20平左右。除了写大岛卡，我嘛请小组的姊妹做伙祈祷，因为我开出来的条件，足侪人拢感觉我会买袂到厝。这帮助我看到家己的无够野，爱搁较谦卑，搁较侪倚靠上帝。我相信我的上帝是大有气力的。伫以赛亚书43章19节，我特别做一项新的事，即阵已经在发生。恁敢毋知？我要伫旷野开道路，伫沙漠开江河。因为上帝要伫我即个软只的人身躯彰显伊的荣耀。就安尼，我伫短2礼拜就买着伫东区。骑车10分钟会当到教会，26平，600万以下，有电梯，楼顶楼的拢是基督徒厝边的厝。哈利路亚！上帝应允我的祈祷，而且超过所求所想。感谢上帝，嘛感谢中保大岛团队的兄弟姊妹。今仔日我伫遮见证上帝是又搁真又搁活的上帝。是听祈祷的上帝，我嘛要邀请兄弟姊妹，若准你想要伫祈祷顶搁较侪经历上帝的恩典，欢迎来参加中保大岛团队。迄也是若有啥物困难、恶担当的代志，嘛会当写中保大岛卡。咱的中保大岛团队的兄弟会衷心为恁祈祷。大岛卡有3种色。黄色是一般大岛卡，红色是应允卡，蓝色是事工卡。期待伫中保大岛团3季，愿上帝祝福咱大家，谢谢。感谢主哈，愿你姊妹哈。咱教会吼真奇妙哦吼，我已经听过4、5个吼买厝的见证，买厝的见证。所以吼，你若想要买到好的厝吼，拢来参加大岛团队吼。咱毋是贪心啦，咱听伊讲，即个厝主讲要收费啊，咱毋是讲我要投资啦吼，像要看1亿外迄啦，毋是啦，咱是有需要嘛，上帝就甲咱准备。你若买第3间、第4间要趁钱的吼，祈祷上帝毋知，因为我毋知，但是迄是真正需要，生命的需要，伫你艰难的中间，上帝开路。愿主赐予咱即个祈祷的信心。拄则愿你姊妹讲，咱的大岛团队就是一个军队，一个精简。这时阵，有愿要邀请楼顶，搁4楼、5楼，咱兄弟姊妹搁一遍来经历祈祷的开难。咱要举行异地的祈祷，伫咧唱即条诗歌，咱请咱的即个敬拜团来帮忙唱即条即个赐我自由的时阵，咱唱一遍了后，咱有需要受大岛祝福来较头前，咱请长老、请小组长、请大岛团队的同工来看咱出来的兄弟偌济，大家来做服侍。咱请即个敬拜团来让麦克来到位唱即条赐我自由。咱勇敢来到主面前，经历这个祈祷的能力甲困难。
咱坐咧吟，咱在吟的中间，环境来到头前。赐我自由的心啊，请你来，勇敢嘛哈！咱做来经历上帝祝福，爱在我的心命，我出我生活中的忧愁，我出我心中的不安。免客气，到头前来。你的到位，到位就有自由。勇敢到头前来，要受祝福的，心灵有软弱的，心内有看路的，拢勇敢来头前。唔只讲是肉体方面，心有需要平安的，搁一遍来。赐我自由的心啊，来勇敢哈，免客气。来，第5楼、第4楼，这些兄弟拢到头前来。来到我的生命，我出我生活中的忧愁，我出我心中的不安。主的心啊，你到位，到位。就有自由，世间虽有路途当当，主的心会予我自由。咱音乐就好，音乐就好，牧师来做一个宣告。向你七位，徛伫台前这兄弟，有的是为了身体健康，可能为了心内有看路，也是有负担，也是有甚物。期待甲愿望，咱拢求主亲自应允你心内的祈祷以及hand手的祈祷。咱伫座位中的兄弟，你也同款，伫主的面前，为着这伫主面前的兄弟来祝福祈祷，因为上帝迄个奇妙的应允是咱所无法度想象的，因为伊要照伊的美妙、伊的方式来应允咱的恳求。这时阵，咱请服侍者为着这摆伫头前的这兄弟来hand手的祈祷。咱请同工搁来唱这条诗歌，小小细声来吟，赐我自由，哈利路亚，感谢主。赐我自由的心啊，请你来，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求主应允我伫你面前的恳求。我出我生活中的忧愁，我出我心中的不安。主的心啊，你的到位，到位就有自由，世间虽有。咱搁吟一遍，搁吟使我自由，使我自由的心啊，请你来到我。咱坐伫座位的兄弟，有愿做伙同心祈祷，求主应允咱伫主面前的恳求，使我应允医治伫咱中间。哈利路亚，感谢主。我出我心中的不安，主的心啊，你的到位，到位就有自由，世间虽有路途当当，主的心会。最后搁一遍，主的自由，主我自由，主我自由的心啊，请你来到我的内面，来到我的生命，我出我生活中的忧愁，
请在座的兄弟拢起立好无？来唱副歌，这条是歌，做来吟。主的心啊，你伫倒位？倒位就有自由，世间虽有路途当当，主的心会予我自由。是啦，主的神会让你的自由。我要请兄弟头前的伫座位的，咱大手换伫心，我要奉主的名来祝福，祝福咱每一位。愿圣神的快乐施到伫咱中间。主，我的上帝，我的脚步行到你的面前，是因为阮知，阮是软弱，阮是有罪的人，阮是无教养，所以阮需要主你的快乐来帮助阮。伫台前这的兄弟，有有肉体上的欠安，心神的软弱，有拄着艰难的困境，有人生的新的愿望甲期待。主啊，你知影因的心意。上帝啊，求你亲自应允，因为因欢喜到主你面前，因渴慕来到主你面前。拜上帝，阮在座每一位兄弟姊妹，阮来将恭敬交到你，也伫线顶的兄弟，当阮同心祈祷的时，主你奇妙的应允，要互阮想袂到，迄个快乐甲恩典要临到伫阮。拜上帝啊，愿你医治遮有病痛的人，愿你安静遐个软弱。忧伤也是看路的人，也互阮看见主你为着阮开路，迄个方向是主你为着阮备办的。拜上帝，阮特别伫你面前，阮要同心为着教会中间有诶拄着感情得攻击的兄弟，主啊，即款的歹的细胞用人的快乐，有时要用真侪的办法医药来医治，但是当主你应允的时阵，当主你来看顾医治的时阵，主你要互这个癌细胞得到控制，得到消毒。拜上帝啊，阮是看到信心，凭着信心对你祈祷，愿主你亲自应允，阮伫你面前的祈祷甲恳求。阮也为着年老行动不便的兄弟，袂当到主你圣殿敬拜的，阮将伊交托你，愿你的安慰甲平安也伫因的身上。阮也将要去到学校、大学读册的青年交托主，也互因人生的追求有上帝你奇妙的看顾甲引带。感谢你，阮搁一遍将这徛伫头前这兄弟交托你，愿你将这应允持续伫伊的身上做工，互因看见上帝奇妙的应允。感谢了你，祈祷我靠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名，阿门。咱们这边用拍拍声，我都咱主，咱大家请回座，请坐。感谢主，愿主赐福应允咱伫你面前所做的祈祷的恳求。咱甲时间来交予咱的师会，咱准备要来做奉献。这是咱做伙来奉献。也这请起立，咱
咱做伙来吟奉献的诗。兄弟请坐。这是来报告，咱现到周报上尾的上下骹面，咱来看本月金句。现着我来读，咱做伙来读。所以，见若听我即个话来行的，要比行知识的人，去伊的厝伫石盘顶。雨落大水到，风吹，冲着迄间厝也无倒，因为地基伫石盘顶。马太福音第7章29到50，咱搁来背一遍吼。请，所以既若听见我即个话来行的，要比凭知识的人，去伊的厝伫石盘顶，雨落大水到，风吹。冲着迄间厝也无倒，因为地基伫石盘顶。福音第7章40到50。咱先到周报的第2页，会注意圣工的分配。主礼是夏牧师，司礼是王俊银执事。其他的事工分配，请咱家己来看。咱现着第3页，顶周、本周逐项聚会以及牧区小组出席的记录，聚会的消息，请咱家己来看。咱先到第4页，集体交通。本主日8月27号是政府所定的祖爸母节，本节日由政府颁定实施。伫每年8月份的第4主日，本日甲开学日足接近，也是要透过即个祖爸母节互爸母、祖爸母、阿公阿嬷甲囝孙做伙团圆，分享暑期的生活点滴，等等。咱来看第2点，中保大岛事工征求第50期大岛动工，下主日9月1号2场的礼拜举行车派礼。即个中保大岛的事工呢，欢迎兄弟报名参加，报名到8月31号截止。请有感动的兄弟，参与大岛的兄弟，伫1楼的公报栏，你若有适合的时间，请你来伫迄个所在的填写。第2项，服侍见证分享。今仔日2场的礼拜当中，咱安排台湾李姊妹来分享伊的见证。咱感谢伊做美好的见证。第3点，车派礼下主日9月1号2场的礼拜中，要举行中保同工车派礼，请所有新旧任的同工做伙出席来接受车派。第1场礼拜线，伫后礼拜第1场礼拜线10点半，若是第一摆参加即个中保大岛服侍的兄弟，到伫即个教育中心的大祈祷室来集合，团长呢为恁来做服侍前的说明。第3点，本会伫后个月9月8号开始推动第7期的幸福小组，目前是即个筹备的期间，大家当邀请 Best 来参加。9月8号开始有8礼拜幸福福音的现场，即个8礼拜了后，伫11月3号、12月1号有福音主日民营的讲座，搁有福音的茶会，会当邀请 Best 来参加。第2小点，咱已经有8组的
幸福小组已经筹备要成立，啊，抑阁有迄个保罗牧区要有定4场的福音的茶会。伫下主日两场的礼拜中要举行幸福小组的车派礼，请全体小组员出席参加。第4点，本会定伫9月6号到7号，邀请黄一路牧师主领2场基督的培灵会。第5点，本会伫9月8号下晡2点举行吟诗漫游地球村的讲座，邀请罗维德、苏慧珍牧师傅前来本会主持。第6点，本会批怀生甲叶山营执事的第2公主会木环兄弟甲陈明武姊妹定伫10月19号上午10点伫本会举行婚礼。伫12点半的时阵，嘛有伫即个大堂中营酒店3楼来举行喜宴，请有要参加的兄弟伫9月8号进前来登记。第7点，欢迎兄弟订购即个2025年信用周历手册，每本100块，登记到9月22号。第8点，今仔日2场的礼拜中有举行医治祈祷的时间。第8点的第2小点哦，即个本会第2期的奖学金已经开始申请，请有符合资格的人会当到办公室来填写即个申请表。咱看到文图培育时间甲研习会的消息。富强50禧年基督的树建筑集第2集要邀稿。咱兄弟若有一寡基督的见证，会当欢迎你来投伫即个基督的树。以下牧区的消息、团契消息，请咱家己来看。第7页的所在，有咱奉献的精神。若是有出入的，请向咱财务组、财务部也是办公室来更正。以上报告，煞接咱请夏牧师来补充报告。各位兄弟，我今日先来做一个介绍吼。咱伫拜因吼，咱为着咱教会伫聚会的即个顾李彦坤兄弟来举行告别式。一切拢顺遂。迄天虽然有落雨啦吼，咱有兄弟去参加，来甲因关心。今仔日即个淑芬姐佫伊后生查某囝李伟伟，佫参李义新，拢有来咱中间。咱请因徛起来一个无？伫倒位徛起来一个？好来，伫遮吼，咱为着因继续祈祷啦吼。咱苏文姐吼，咱可能真侪人捌伊，伊的先生吼。伫咱遮，那我知影用参加礼拜，差不多7、8天去啊吼。即边严坤兄弟突然间无意中都原来是小小的感冒若定，无意个拢就安尼困去，怎无搁醒起来？所以咱大家为着伊祈祷吼，为着即个家庭祈祷，因为苏文姐吼，这段时间拢咧陪伴先生啦吼。咱求主继续赏赐开力。我后来知影讲，咱苏文姐吼，伊的故乡是伫客家，伊的家族吼，伫西港遐吼，足侪基督徒吼，所以讲有因的亲人吼，足侪来唱慰歌吼，嘛真得到关心甲感动。咱继续为着苏文姐即个家庭来祈祷吼，较侪人来甲因关心。咱嘛请东港吼，伊的后生甲查某囝。头一遍来到教会，咱送一个礼物，互因知影认捌吼。欢迎你继续陪妈妈来参加教会聚会吼。好，欢迎吼。好，请坐，请坐吼。咱继续替因祈祷，请坐。是，感谢主吼，愿主安慰。好，多谢，请坐吼，请坐。其他的消息呢，咱拄则咱的诗会吼。咱的新闻指数报告，毋过有一两项，我阁做一个重复就好。即个就是咱50期的中保大道勇士吼，咱拄则听见愿意姊妹的见证。迄个祈祷吼，就是一个行动啦吼。
所以你毋是要用理性去问看，即个是有影无影，上帝有啊无？只是你讲，我就是要祈祷，我就是要甲主对恳求。所以咱请后礼拜就要车牌啊，咱第一楼也有迄个表，若是你还未参加，你感觉有感动要参与伫中间，结果一礼拜到1点钟，足节省的啦，迄时间，你伫遐会当为着众人祈祷，为着家己祈祷，嘛会当伫遐安静灵修所以请还未参加，想要试看嘛呢？咱就去签名一般咱是问讲你已经受洗啊，较了解祈祷的迄个状况，除非有特别的情形，会当来请教咱即个代祷团队咱的慈宝老师咱后礼拜请这个代祷团队的同工准备2场礼拜拢做伙伫遮来参与伫即个车牌，等于一个宣告，而且包括咱的即个幸福小组有8组我嘛问讲，保罗牧区虽然毋是幸福小组，是属于一种咱的即个叫做福音茶会啦嘛会当请小组长做伙出来受车牌祝福咱已经有8组，佮加上牧区保罗牧区咱为着因祈祷望大家小组长佮带组员后礼拜做伙会当准备对付啦，有一个热情的宣告过来，咱拄则有报告了咱过来9月初6、初7有即个祈祷的培灵会，佮有即个路易多牧师的即个吟诗的即个讲座，请咱踊跃来参加连续6、7、8 3天拢有聚会咱即个有一个哀伤陪伴邀请咱大家准备来鼓励，才有需要的来报名伫咱周报咧有写足清楚。就是即个时间9月开始要有即个聚会，大概有10几礼拜的即个演习望咱大家踊跃来甲伊报名大概最后就是咱上年有举办即个孟宗族的祠堂咱大概登记到后礼拜咱就要结束因要开始要请人来制作你若有想要得到即款安尼足台湾味的即款的祠堂欢迎你甲登记伫楼骹有搭伫迄个所在，安尼用安尼甲咱做报告，多谢。上营，请兄弟起立。请何牧师来祝祷。当心来领受对上帝来的恩典甲祝福。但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天父上帝听从、圣神的扶持、相通保守，甲咱正大家三甲同在，对即时直到永世代无煞。阿免。请坐，咱来默祷。
今日主日礼拜到这，大家互相请安交谊，祝大家平安喜乐。